第14题，测量电路中灯泡两端电压以及流经灯泡电流时，伏特基与安培基应分别与灯泡如何连接？这是我们上课讲过非常重要的重点，必须要记得很清楚的。我们知道伏特基使用时要并联，因为我们并联的时候电压是相同的。我们安培基的使用的时候要串联，因为串联的时候大家电流是相同的。所以第14题问我们说，安培基跟伏特基如何要连接？我们答案要选的是 A， 伏特基要并联，安培基要串联。第14题我们答案选 A。